我说你这心也是大，你就对炼血堂没有半点执着吗？哼，爱谁谁呗。以前年老大当头的时候，炼血堂也没好到哪儿去。后来改换门庭，跟着碧瑶少主，我倒觉得挺自在了。起码他把我当个人看啊。现在跟着鬼力也不差，不会被他呼来喝去呀。可别怪我没提醒你啊！待鬼力复活了碧瑶之后，他可就不会在这里待着了。到时候门派里可没人罩着你。你要是想好好过活的话，还得趁早抽身才是。你呢？你不是也没人罩着吗？你怎么不抽身，还说我？毒公子这么爱偷听人墙角，是不是万毒门不复存在？毒公子太清闲了。我也想像妙公子一般悠然自得，只可惜我们仍身处总坛。走吧，宗主找我们。天书落入了焚香谷的手中，我与鬼先生商议，决定进攻焚香谷。待占领该处之后，便可顺利进入10万大山。到时候，我需要你们的协助。协助可以，只是手下无人可用。你需要多少人？听说所剩无几的万毒门人已被您收编。记得当年您曾答应过我，会为我取得解药，如今已经不需要了。能不能把剩下的万毒门人交给我处置？秦无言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然敢和宗主谈条件！绝无此意，只因师门之中曾有不少门人得罪过我。如今师父既然死了，门内说不定还有些秘密，我要与他们一桩一桩的清算。除了你，我想不到还有谁比你更适合统御万毒门。你来之前我就已经考虑过这个问题，只是当务之急还有更重要的事要办。待完成焚香谷的事后，我自然会将万毒门还给你。如此，无言定当尽心竭力完成任务。那我还需要做些什么？你只需配合无言就行。他会带你混进焚香谷，从内部瓦解他们的防御。到时候，你只要和他配合就行。是。宗主，秦无言可不好控制，别忘了，毒神是怎么死的。罢了，看在青龙的面子上，先这样吧。来日若有异动，再收拾他。是。琪儿，师父，你怎么又来这儿了？10年了，你每次在这舞剑，为师都在想，你在想谁？为何不能忘记？师父，弟子想忘记，可往事一点一滴，都似刻在了心里，再也无法抹去。此次前往死亡沼泽，一路之上，我一直在告诉自己，正梦不两立，他已是青云的叛徒。可在死泽，在天地宝库，
当我遇到危难时，他还是当年的张小凡，奋不顾身的来救我。不要再想了，不管他是张小凡还是鬼力，都不可能再进青云，青云也不可以容他。为什么？这世间有很多的事情没有理由，只有认命。认命？我出来走走。你看上去好像又老了几分呢。岁月催人老，这有什么好奇怪的呢？对了，你不必担心诛仙剑的得失。听不易讲，前往死亡沼泽的林惊羽等弟子已经回来了。如今的青云门也后继有人。林惊羽，他的确是块好材料，无论他的心性还是他的资质，都是上上之选。那当年，你为什么不把他招入你的门下呢？因为他太像一个人，他的气质、他的表情，乃至他的心性，都跟那个人十分相像。如果让他留在我身边的话，我会睡不着觉的。我是在跟你开玩笑。10年了，你的伤还没好吗？为什么我控制不了诛仙剑？为什么我控制不了杀念？我也没有想到，这诛仙剑的反噬之力，竟然如此厉害。诛仙古剑威力巨大，再加上诛仙剑阵，足可逆天。如此的暴力之物，大为天意。你在动用诛仙剑的时候，就应该知道了。
我救你，是因为我欠你的，但是我是不会让你比我活得更久的。你们也甭想得到！住手！就不应该怪你，都是我的错。也不知道鬼王他们把小黄抓去，到底想要做什么？小黄，你回来了。是鬼王他们把你放了吗？他们把你抓去是要干什么呢？无言之前一直受制于毒神，性格孤僻，如今刚离开万都门，定会一心为总坛办事。若有言语不当之处，还望宗主海涵。只要他不起异心，我是不会亏待他的。既然宗主对天书志在必得，但仅凭他和金瓶儿，恐怕势单力薄。还望宗主让属下一同前往协助他们。不必了，让他们先去打探风声。那是因为我们现在还不确定四灵法阵的作用，等确认最后一件至关重要的东西之后，你我再一起行动吧。是什么东西？你还记不记得10年前，鬼先生复活兽神的研究所得吗？记得。想要复活兽神，需要3个必备条件：新的肉身即祭品，魂魄即兽神之魂，以及复活他的咒语的力量及天书。除此之外，还需要足够充沛的天地灵气，来保证他的血肉和魂灵的相结合。没错，四灵法阵就是起到了牵引天地之间灵气的作用。我谋划多年，只要找到了饕餮，就能布置四灵法阵。你知不知道当年的黑心老人复活兽神为什么会失败吗？是因为他的天书只有1卷，咒语的力量还不够强大吗？这是次要的，最重要的还是黑心老人手上虽然有兽神之血，但是他并无躯体。兽神的灵魂被召唤出来之后，无处依托，他为了存活下来，不得不去抢黑心老人的躯壳，但是又被金陵夫人舍身击破，因此复活大计才会失败。这也阴差阳错，正是我们复活兽神的前提条件吗？正是。鱼都万夫古窟中，兽魂石被击碎，兽神的魂魄散落在天地，正在朝着10万大山汇聚。而这散落在天地之中的魂魄，终究是要消散，无法持久。现在，他的力量也正在逐渐减弱。所以，这就是您准备4灵血阵，打算提前复活兽神的原因吗？鬼先生利用4大神兽的力量布置了这个法阵，就是为了聚集兽神游离的魂魄。但是这最重要的，还是兽神新的身躯。只有有了这个躯体，方可大功告成。我教之前得到的兽神之血，均已分发给各派，
大多数都被用掉了，这新的身躯又上哪去找呢？兽神之血，我记得一共有4瓶，炼血堂得到了1瓶，豢养出了血鲲。小心！万毒门得到1瓶，被毒神以化骨之术炼出了数以百计的毒刃。长生堂也得到了1瓶，被玉阳子炼成了血质。我们鬼王宗也得到了1瓶。15年前，我已经把兽神之血的种子妥善地培养了。现在，这个种子已经逐渐长成。我们这次之所以按兵不动，就是要将这本应该献祭给兽神的身躯，顺利地引到10万大山。待他前来之后，真正复活兽神。什么人？放了他！营业偷听，可不是副宗主所为。既然你已经听到了，我也就不瞒你了。黄鸟确实要用作4灵血阵，所以暂时我不能还给你。不过你也无需担心，黄鸟乃9天神兽，不死不灭。鬼王，10年了，没想到你还抱着复活兽神的幻想。这不是幻想，而是我唯一的选择。布设4灵血阵，不光是为了复活兽神，更重要的是，我要复活我的女儿。当4灵血阵启动之时，将会汇聚天地之灵气，只有那样，必要才有希望。你是在利用他，利用我对他的执着，来帮你复活兽神。桂丽，难道你忘了当初碧瑶是怎么死的吗？对于你来说，你只是失去了一个爱你的人，而对我而言，却是2个，除了碧瑶还有小痴。我不想当年的事情再发生，所以只有拥有了强大的力量，才能止息这延续了1000年的正魔之战。你问过碧瑶的意思吗？
你有没有想过，到底是什么造成了碧瑶和小痴的死？当年我派东躲西藏，内部分崩离析，不，害他们无辜。我是不会和你同流合污的。我人生有大憾事，日夜镂刻于心。生不如死，却又不能不生。生则尚有期望，死则为北倾怯弱之人。什么是正义？什么是正道？你们全都是在骗我。我这一生苦苦支撑，纵然受死，却从未违背诺言。可是，我又算什么？活着，到底是为了什么？10年生死茫茫，执着寻觅，最终却成了鬼律。碧瑶，是我错了。
孩子啊，看来咱是上天注定的缘分呐。师父。峰上见，忽其山下边，人间很难料，天上月长缺。我好了。张小凡，你的人生还有很长很长，你一定要坚持住。快起开啊！君地平笑，怎我长相思？洒我泪与君歌，歌有声。小凡，我想你了。现在这儿已经不是我的栖身之地了，以后我不能再提必要来看你。告辞。你不是要去焚香谷吗？离开之前，还你一个人情。解药？你知道我给你下了毒。杀玉阳子的时候。没错，此毒名为回梦，会令人产生幻觉，逐渐沉沦于常常想念之时。而且这种药的毒性会越来越强，乃至中毒者神志错乱，分不清什么是真，什么是幻，最终癫狂而死。沼泽之中，你我仍是敌对，迫不得已，还望包涵。不必了。浮生若梦，为欢即合。能在梦里了结一切，也不失为最好的归宿。
你自己还是孩子呢。派去鬼王宗打探消息的人说，鬼力没事，而且离开了虎旗山。他会去哪里啊？不知道，不过鬼王统一了魔教，下一步必然有所行动。他能抽身离开也好。他不会离开碧瑶姐姐太远的。啊，在沼泽的时候，野狗告诉我说，碧瑶姐姐没有死，她只是沉睡未醒。这么多年来，小凡哥哥也一直在寻找起死复生之法。其实他也没怎么变，沧桑了点，冷酷了点，修为高了点，却还是那么坚定执拗，不会回头，也不会动摇。可是这世间哪有什么起死复生之法呀？他还要寻找多久？心中有牵挂的人，有一丝美好的希望，总好过心如死灰，形如槁木。放心吧，即便陷入再黑暗的境地，承受再惨烈的痛苦，他都会坚强地活下去，去达成他心中所愿的。咱们就一点也帮不上忙，好没用啊！怎么没用了？他有他的路要走，咱们也有咱们的路啊。这鱼都城有我们最好的回忆，也是我们仗剑行侠、舍命相护的地方。也许有一天他救醒了碧瑶，他会回到这里。那个时候，我们就可以拍着胸脯跟他说：“你看，我们把鱼都治理得多好啊！天底下哪有这么适合安家落户、相守一生的地方？还不赶紧留下？”此心安处是吾乡。咱们守护好这方天地，等小凡哥哥和碧瑶姐姐回来。是啊，是啊。不过呢，城东的乌衣巷出了点麻烦，急需周大小姐出马摆平。这城中有麻烦，应该找你这个城主才是啊，拉着我干嘛？还不是张家建宅请周爷爷过去算命，周爷爷不知道算了什么，把柳树给拔了。谁知那柳树成精了，整条街都抖起来了。爷爷也真是的，没事他瞎算什么呀？咱们有那么缺钱吗？缺啊，怎么不缺啊？你不知道这去了沼泽1个月，周爷爷把鱼都城弄得是鸡飞狗跳，人仰马翻呐。走，我们赶紧过去看一下。冒这么大的险，就不怕有去无回吗？你这一路上都心事重重的，该不会是在担心我的安危吧？多心了，我只是在想鬼王的计划，觉得不安而已。我真的不明白你们到底在图什么。当年在滴血洞中，兽神险些复活，他的危险你们是知道的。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？有些险，还是值得冒一冒的。那对于你来说，虎子是什么？自然是完成魔教统一的大业，壮大我方的实力。哼，口不对心，这不是你的真心话。你不是我，你怎么知道我说的不是真的？你也想复活碧瑶，对吗？那是鬼力该操心的事，与我何干？再这么待下去，天都要黑了。走吧，待会儿若是出手重了，
可别怪我。一念成执着，沧海变荒漠，轮回中，我像飞鸟经过，记忆中停泊，点一盏烛火，那微光能否照亮寂寞？听雨声。